这一阵子的一些医疗的一些成果哦。那这个患者，因为世界上现在都在翻转嘛，那中医这一块我们也来做一些努力我们发展的问题大部分是在不孕因为我的专长是在不孕这一块我们借由中医药还有针灸来做各种不孕症的翻转这是一位37岁的张姓竹科工程师他见证台湾的经济奇迹，那也借由这一次他来台南市立医院中医科治疗，也拼出他的好运人生的一个故事他这位张姓工程师算是人生的胜利组了他国立研究所毕业就进入了我们台湾的经济奇迹的竹科担任工程师，那也赚了不少钱。赚钱之后买车、买房、结婚。那在生育的这个过程，好像很不顺利努力了3年多都没有好的成果他觉得这条路觉得很漫长他来第一次来看诊的时候都跟我讲说，他觉得做人好难遥不可及就像一条在这个高速公路上，美国高速公路上看得不到尽头。那结婚这3年多老婆一直没有怀孕的迹象他因为住在新竹嘛，住在新竹的医院检查老婆是没有异常。那这位张先生精虫出现的异常那精虫的形态正常只有1%那标准是至少有4%它的畸形的精虫就占了99%那精虫的头部异常占了45%，颈部异常的32%，尾部异常有22%西医给他诊断说，这个你的精虫异常造成你没办法怀孕的主要原因那精虫的长的样子是这样的，有头部、颈部还有尾巴那它的正常这个部分只有1%，其他的不正常的占了99%所以没办法正常的怀孕这是他第一次来看诊的这个检查报告那这个形态正常只有1%，畸形的有99%老实讲，他的活动力也不是很好正常要40%，他才34%那其他的浓度异化时间等等都正常最主要是在这个问题，形态的问题。那西医又给他维他命锌他自己有吃显精那也做过人工的受孕，一直都没有好消息，都没有成功。那西医就说，那直接做试管好了。那因为他不忍心说那老婆受苦因为在试管婴儿的过程是非常辛苦所以他暂时不考虑这个试管婴儿暂时不考虑。经由朋友的介绍因为他朋友也是之前我的患者，也是竹科的工程师来这边调一调有受孕，所以他专程南下到本院来就诊希望能改善精虫品质翻转不孕人生。那张姓工程师精虫不佳的原因，有可能因为工程师嘛，长期都是压力很大，工作时间他都说早上7点多进去晚上如果10点可以准时下班，已经不简单了所以工作时间都非常长常常穿牛仔裤，还要穿无尘衣久坐很少运动，然后加上长期的外食，营养都不均是不是有食安的问题等等，造成他的精虫不佳的原因那他来就是一脸很忧愁的样子可是经过半年的中医调理跟针灸之后精虫从1%提升到80%那也顺利的怀孕张姓夫妻当我来看我那一次我跟他把脉说你有可能怀孕的时候，他去验孕，我就转到那个妇产科去验孕，发现是那个有2条线那个
positive 哦，所以他很高兴啊。我跟我讲，他跟我讲一句话，要离开的时候，他说新竹跟到台南啊，虽然路途有点远啊，但总比生不出小孩子那种遥不可及的近很多啦。说每周这样奔波劳苦哦，终于有了成果哦，一切都很值得了。哦，就变成很有自信的一个感觉哦。这是治疗前我们金童心态1%哦，治疗后，金童的正台形态变成80%。哦，那活动力本来是34%，提升到90%哦，所以很快的就受孕成功。在不孕症门诊当中哦，女性的患者占了很多数哦，比男生还多哦。我有去研究这几年来这不孕症门诊中，常发现其实男生很不愿意验精虫啊，有可能是男性的自尊心作祟，不敢去面对自己的精虫，叫他去验有时候都很难哦。而这个患者还算配合的哦。那这个张姓工程师常跟我之前都有问我一个问题说，我身材那么壮硕，我的性能力也不错，为什么我的精虫品质会不好？其实这个是一个不正确的观念哦。身材壮硕、性能力是跟精虫的品质是没有相等的哦，是不画上等号的。那研究发现，男生精虫不良占的比例，其实在门诊中非常高哦。虽然是女生就诊率比较高，可是我们常常发现说，女生调一调之后还是不能怀孕，后来才发现说，原来都是男生的部分也有占了很大的因素哦。根据国健署101年的统计报告男生的不孕症占了20%以上最近的研究已经占了30%，所以可见男生的不孕症占了很大的部分那男生的不孕症原因有可能精虫的异常刚才讲的形态的异常或是活动力的减弱精虫数目减少等等，或是睾丸制作精虫的障碍那精虫的运输系统的异常，比方说输卵管有堵塞、输精管有堵塞等等或是性功能障碍、阳痿早泄等等，都会造成男性的不孕症那我这边提出来说，这个以前的记者或朋友都会问我说，中医治疗那个男性不孕症的适应症，到底是哪一类的人来看中医的不孕症最适合我的经验跟整理出来跟大家报告一个是数目过少，活动力不良，的畸形率偏高，异化时间过长，或是抗精虫抗体过高，这5大项都是非常适合来看中医的。现在目前医学在美国的那个国际期刊来看这5项在西方医学里面的治疗的方法，到目前还没办法突破。可是，在中医方面已经很有效的可以解决这5大项的问题所以这一项是非常中医是可以帮忙很大的部分。那近年来很多男性的不孕症来求诊中医那就是刚才讲的那5大项藉由中医的调理都会达到不错的疗效，而且都是自然的可以受孕那在卫教方面还是回归到如果你1年以上正常性生活没有受孕者，一定要夫妻同时赶快就医不管是西或中医，赶快要就医那少穿牛仔裤，那不要待在太高温的环境会影响那个睾丸的制造精虫的能力。不要熬夜、抽烟，不要酗酒等等。那长期久坐，这是现在的无名病会造成血液循环不好所以50分钟要起来动一下压力比较高的患者根据国际期刊发现不孕症的风险高1倍所以建议每周要适度的运动并且适度的释放压力。那减少使用环境合伙的产品比如说还有那个双酚 A 材料的那个餐具或是聚苯乙烯就是 PS 的那个保利龙或是
杯面等等，或是一些塑化剂造成的一些食物啊，也是要少食用。不要吃烤炸辣或生冷瓜果，不要食用不明的中药跟草药。很多患者这里在临床上常常发现说，患者说，那隔壁或是去中药房就听到一些草药啊，就买来吃啊，这会影响他那个误诊的几率那保健穴有介绍就是肾俞穴跟那个阴陵泉穴，或是命门穴都可以那因为这个患者啊，他精虫品质不好嘛，工作压力大，长期久坐，而且呢，有时候因为工作一来压力大容易发脾气，那眼睛很容易干涩那这个患者，我除了跟他中药还有针灸之外啊，我还教他保健方式，在家里面保健，因为他没有时间运动嘛，7点上班，10点11点才下班，根本没有时间运动，那会影响到我们肝经的气质什么叫肝经中医有叫肝经，各位记者朋友，你看到这一条红色现在在跑的这条线，就是我们中医的肝经，它会经过我们的生殖器所以我们在这一条路径如果比较没有舒畅的时候就会影响到我们精虫品质的问题那接下来保健就是针对这个适用的对象，就是刚才讲的这几项都可以用。那等一下我会做我们的请我们的那个住院医师来做一个示范那因为我们常常因为久坐你不可能起来运动运动时间很少，所以我就跟大家讲说，你就按照我的方式去做保健会对你的精虫帮助很大因为你坐着常常在开会或是办公所以呢，我们利用刚才原理，就是说我们怎么去动到这条肝经，让它这一条肝经的气血可以通畅。所以呢，你坐着开会嘛，你就把一只脚伸长，转动这个脚踝由内侧向外侧转动脚踝连续转动7个之后，换另外一只脚来活动，转动脚踝可以怎么样？让这一条肝经可以动到那还有另外一个那个经络梳理操，就是也是一样脚踝上下动也是可以我等一下我们请我们那个医生来帮各位介绍，上下动也是可以让这个肝经这个路径连到这个生殖器官这个路径可以通畅一点。那做完7次换另外一只脚，在开会的时候都不会影响开会，你在上班也可以这样做。第二个部分就是给它茶饮那茶饮有摆在前面，可以给各位拍照用就是香附2000，山皮2000，枸杞3000，菊花1000那用保温杯，那用300 CC 的热水冲泡焖10分钟就可以当茶饮这个对于现代人工作压力大，很少运动，那眼睛容易干涩，因为过用什么3C 产品嘛，眼睛容易干涩患者非常好用这个可以当一般的保健用品那今天的结论说其实不孕并非绝症那很多的不管是不孕的夫妻第一个都会想到去西医做检查。那检查之后呢，不是做人工就做试管那其实在临床上做试管的成功率连续做3次，成功率才27.4%，那其他70%都没有成功。那为什么？常常患者会问我说，为什么我去做试管都不会成功？我做了3、4次都还没有成功，为什么？其实他要回过头来说，他的精虫不是说你去做把它挑出来去做试管就会成功，你的精虫品质本身就不好，在不好的精虫品质里面去挑出来的，当然品质也不一定会好所以你的成功率就会很低。所以我推荐说，在这个精虫品质的部分可以借由中医药，让精虫的活性、数量还有形态可以怎么样提升？那提升之后，
其实它就可以自然受孕了，未必一定要做人工或试管，而且呢，也不用经过那些人工试管造成的什么不舒服的一些症状，而且最重要的是，其实中医药用非常便宜，那个就是它的费用非常低，效果非常好目前来讲，副作用是没有发现所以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那夫妻一起调理，一起努力很快的就会翻转不孕人生达到一个很好的自然受孕的目标那今天记者会先跟各位报告到这里。那我们请我们的住院医师来跟大家示范说刚才那2个